这是客人挑的水果，全部123块钱，叫我用礼盒装起来，可是我……算了，实在不知道咋摆好看了，盖起来吧。赶走啊！好，烧了是吧？有点轻。有点轻啊。这是青色的呀。这是没有黄的吗？那两个都有黄一点。那你这看有没有黄？还有吗？都只有3个了。这还生的，这生的。有一点。这个是有一点点轻。啊，您的是18块钱啊。这个啊，12。5块钱呀13块吧。你这个挺你这有点轻，要放黄一点的吗？你这个看皮。对啊，这个也黄。如果你想小一点的话，就这里还有黄。小一点的，好，这个太轻了。是的，20。对。慢点。好甜这个地方。这个啊，这个你的12。好。行了。麻烦你前面带一下。哎，对。然后红薯干是24。哇，你有几块钱吗？不够了，我就不是人家都跟你说过了。啊，一起38块钱。哎呀，好。来，您拿好了，谢谢。好嘞。给了。我给他7块5张，那时候我就7块，给53块钱吧。打了没有？打了。
我说是一起的啊。这个先做。行，开机。可是刚才饭店老板团队有的东西，可他让我一盘，你找了一个好。48。您前面。好，好香，甜度好。我先吃了这个。好呀，77.8块给77块钱啊。哦，你上次还是买的这个啊。好，谢谢，有点重吗？收这个吧。收着了。就是有粉丝很好奇我这样是怎么包保鲜膜的，就是这里有一个抽屉，然后把抽屉就拉出来一点的话，然后这个保鲜膜就卡在这个位置了，就把它这样拉一下，放过来一点嘛，压上去，盖住，这样按住，然后这个手这样碰住这里，然后就这样滑下去，这个手，然后就碰到这一边的保鲜膜，在这个手看到没有，这样碰到了，然后这个手再把它戳一个小洞，再一撕就开了呀。就是保鲜膜它基本上你这样子这样顶一下，顶住这个中间，然后这个手再这样用一下力把它戳破，再撕一下就开了。再包一遍，弹一下，压住，两个手放下去，这样，再这样，然后再压上去，再这样撕一下，在两边拉紧就可以了。所以我觉得是不需要那个什么，只要有一个支撑点就够了，有一个支撑点能卡住这里就 OK 了，它是一个支撑点的，就是这样子了。